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访问老杨生活知识频道，我是老杨。如果这是你第一次访问我的频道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请你一定记着点击下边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新的视频了。到目前为止呢，这个俄罗斯和乌克兰的战争已经过去2个多月了，现在战争进入了第2阶段，目前呢战局非常焦灼。如果你看新闻报道的话，新闻报道是两头倒，支持西方国家的人呢，往往说这个俄罗斯第1阶段的目标没有实现，甚至呢，美国的国务卿说俄罗斯他已经失败了，因为他没有达到他的目的。但是也有一些新闻报道呢，可能是站在中立的位置，或者是站在俄罗斯的方面，他们会说俄罗斯呢，达到了第1阶段的成果，现在进入第2阶段，他预期在5月9号以前会达到他的这个目的，因为5月9号呢，在俄罗斯要举行一个盛大的纪念活动，也就纪念这个反法西斯战争胜利多少周年的这个活动。那么作为我们是一般的老百姓呢，真的我们不知道怎么样来评价这个战争问题。当然，作为战争本身呢，对世界来讲，对这个老百姓来讲，都是一种伤害。我们希望和平。当然，具体战争是什么原因引起的，这个呢也是各说各的道理。美国说，是因为俄罗斯引起的；俄罗斯说呢，是因为北约东扩引起的。究竟这个事情怎么处理更好，真的是一言难尽。那么，作为我们一个旁观者，同样呢，我们怎么样来看待这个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的战争？我们怎么样来评价这次战争？真的是很难，因为每个人站的角度不一样，那么他的观点也不一样。我今天呢，只是想通过就是在民间大家处理这个2个人之间纠纷的一种方法，不同方法，可能出现不同的结果。其实很多事情往往是这样，人与人之间怎么样把关系处好，和国与国之间怎么样把关系处好，它的基本的道理是一样的。咱们中国有句古话说，与人为善，以和为贵，这个非常重要。我呢比较喜欢这个有一个自媒体人叫杨峰，他叫杨峰视频，是台湾的一个自媒体人。他的评论呢，我是感觉到他比较站在一个中正的立场。另外我比较喜欢他一点呢，他经常用一些非常朴素的方法来给你举例说明，包括他说中学生怎么样互相处理关系。我今天也想回想一下在我中学时代所遇到的一些事情。其中呢，在我上初中的时候呢，我们班呢有一个男孩子非常厉害，就是班上的坏孩子吧，就是谁都怕他，谁给他不好他就打谁，所以说大家都非常怕他。但是我们班同样有一个男同学呢，我记得他也姓杨，跟我一个姓。他呢是他父亲是当时转役军人，当时在我们那个县里边一个医院里边做副院长，我们都住在一个大杂院里。我们家呢2家非常近，他家是3个儿子，他是最小的，他从小可能也有点娇惯吧，性格也比较倔。他到我们这个班以后呢，一开始就受到这个坏孩子头呢对他的欺负。但是他呢从小也是在这个部队长大的，另外在家是最小，所以说也是不服气。当时他采取的办法呢，就是我不跟你打，但是我嘴硬。当时我记得非常清楚，有一件事情呢，就是有一次他和这个男孩子2个之间闹了矛盾，那个男孩就打他的时候呢，他知道他打不过人家，然后他也不还手。他当时呢，我记得非常清楚，他就坐在我们这个教室的那个讲课的那个桌子上面，坐在上面在那哭呢，他嘴还硬。他当时怎么说呢？他说：“你不是说你要打死我吗？”也就是那个男孩子在打他的时候呢，往往说：“我打死你，你再犟嘴我就打死你。”然后呢，就拿着手就开始打他呢他就哭，然后人家不打他了，他就开始犟。他说：“你看，你说你要打死我，没有打死。”然后那个男孩就又过去打他，打了以后我打死你，又叫打死你。然后等人家走了，他又说没打死。然后他们俩就一直在那里打，别的同学看到也不敢管。当然这有些人会评价老杨，那你们为什么不管呢？因为那个孩子呢，他周围也有几个人帮凶啊，就是他不是一个人，一个小团伙，所以谁也不敢拉，因为谁要拉了可能都要被他打。
但当时呢，他们俩就这样一直在那里僵持。那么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告老师，反正最后也一直没有老师来劝架。到最后你猜怎么样收场了？因为那个男孩呢，他一直嘴特别硬，就是你没有打死我，你就不算赢。到最后呢，那个坏孩子头呢自己笑了，哎，这个我感觉到非常吃惊。最后他笑了，他为什么笑？因为他坚持不住了，人家就不怕打。你再怎么打，人家不还手，他要还手吧，这边有可能几个人一起上去打了，人家不还手，所以说就这个坏孩子头打他，然后呢，他就不还手，就骂，这个就一直僵持下去，直到最后那个人也打累了，不愿意打了，这件事情才解释。但是实际上翻过来咱们来考虑这个问题呢，实际上当时那个男孩呢，就是嘴特别硬，如果说他要是当时放软话，可能这件事情也能过去。当然了，我们肯定说那个坏孩子头他做的不对了，但是呢，实际上这个在这个两人处关系中间有很多微妙的关系相处。那么有人说，老杨，那你当时对这种坏孩子，你受没受他的欺负？我可以给你讲，我当时呢，我在我们班上学习比较好，但是我一般不惹事儿，不挑事儿。当然有人说，那你不挑事儿，人家还挑你呢，人家会不会打你？我在当时我记得在中学的时候呢，我一般不太受人欺负。为什么这样呢？因为这些坏孩子他们有一点，他们不爱做作业，我学习比较好，他们有时候呢不会做作业，可能还找我帮忙。那这样的情况下，他们就不会打我了。而且呢，我记得有一次他还告诉别人，谁敢欺负这个小杨，我就要如何如何。他还对你起保护，为什么？他作业不会做的时候要靠你。所以说我在当时呢，基本上还是在平安的。这是第一个例子。第二个例子呢，也是在我上中学的时候，当时呢我们班有个坏孩子，他学习不好，一直六级溜了3年，溜到3年以后溜到哪一级？溜到我弟弟那一级，因为我比我弟弟大3岁，所以他溜了3年级，就是3年考试都不及格，溜到我弟弟那一级。他是和我年龄差不多大的，但是他溜到那里以后呢，然后我弟弟就被他拉成他那一帮了，就是经常跟他一起玩。当然作为当哥哥的我肯定觉着那不合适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当时我记得很清楚，我就回家告诉我父亲。当然我父亲呢回头就训了我弟弟。当时我弟弟呢就告诉那个坏孩子头，然后就说，我哥回家告诉我爸不让我跟你玩。后来有一次我上学的时候呢，那个男孩就在路上堵着我，就是威胁我说，以后你再敢告你父亲，我就揍你，我就要打你。当时当然我不可能跟他打架，我打不过他的，然后我当时就不吭声，这件事情过去了。但是到当天放学回家了以后，我先到的家，后来我看到我弟弟回家，然后我当时那时候也没多大了，也是可能8、9岁，不到10岁的样子。然后我打不过坏孩子头，但是他是我弟弟，然后我看到他回来，我就追着他要去打他，其实我也没打到他，他跑了。但是呢，他也觉得他理亏。我当时就追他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他，你再敢告诉他，以后我每天你回来我就打你。他后来他也就不再告了。然后后来呢，我们就相安无事。其实我和我弟弟，就我们弟兄俩，没有别的姐妹，我们俩关系一直是处的比较好的。但是作为哥哥呢，我想我有那种义务，如果他跟坏孩子玩，我要告诉家长。当然了，作为他来讲，肯定觉得，你告家长了，以后不让我跟人家玩怎么办？我父亲就给他出主意，你也不能说明天就不跟他玩，他要打你了，你慢慢给对方疏远，这个事情就解决了。所以说，通过这2个例子，你可以看出来，就是说很多解决问题的办法，就看你怎么解决。从我们古代来讲，我们经常说不战而屈人之兵是上上策。其实作为一个国家的领导人呢，不光是智商要高，情商也要高。什么是情商呢？情商你就是知彼知己呀。古代咱们讲过，知彼知己，百战不殆，就是说我知道对方是什么水平，我知道我的能力，这样我要给对方在这个斗争和争斗的过程中，我才会处于不败之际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不知道自己水平多高，你非要跟人家这个去打，你又打不过，
最后呢边上有人给你煽风点火，然后你还不服气，最后呢吃亏的是自己，吃亏的是自己国家的人民。实际上一个国家的领导人呢，不但智商要高，情商一定要高。只有智商高的人，这个国家是治理不好的，因为情商太低。只有情商高、智商不高的人呢，那么他可以八面玲珑，但是呢，国家也不可能发展的非常非常厉害。实际上在这一点呢，我非常钦佩哪个人呢？在当代的各个世界格局中间的国家领导人中，一个是梅克尔。梅克尔我非常佩服，就是德国的前总理梅克尔。德国前总理在位的时候呢，他不卑不亢。他虽然说不愿意得罪美国人，但是他并不是像有一些国家领导那样像个跟屁虫，什么都别人说了算。他有时候呢，他以大局为重，对不对？也有人你可能网上听说了，实际上俄乌战争呢，14年前当时就有可能发生。那么为什么14年前俄乌战争没有发生？就是在14年前呢，乌克兰当时也要加入北约，当时默克尔呢，他当时就把这件事情搁置了，就没有同意，所以说呢，那一次战争就没有爆发。也就是梅克尔下台以后，这个乌克兰重提进入北约的事情，那么北约呢就重新考虑他的申请，俄罗斯反对了以后呢，北约和美国呢等人领导的北约，他对俄罗斯的这些诉求不予考虑，因为他们觉得，加不加入北约给俄罗斯一点关系没有。其实有没有关系？据美国的有些这个评论家认为，他们说是肯定有关系的。那么另外一个领导人我非常佩服的是新加坡，他原来那个总理李光耀和现在的这个总理李显龙。其实从很大程度上你可以看得出呢，新加坡自从他立国的那个总理李光耀开始，他的国策呢就非常非常制定的比较好。那么他呢就会八面玲珑，谁都不得罪，然后各方都得到了好处。实际上作为一个领导人就应该这样，对不对？新加坡是一个非常小的国家，那么他现在在亚洲呢是经济实力非常强的国家。另外呢，他现在和美国的关系也不错，和中国的关系也不错。而且呢，李显龙明显告诉美国，告诉其他国家，不要逼我们选边站，我们也不会选边站，这个是没有必要的呀。你自己国家得不到任何好处，自己的人民得不到任何好处，而且呢，你有可能把战火引到自己国家来。所以说，我是感觉到呢，我们不评判，这一次俄罗斯和乌克兰战争究竟谁对谁错，因为这个东西争议太大。但是我是感觉到呢，作为这个乌克兰总统呢，就是情商比较高的话，他要真正的了解各个国家之间的这种来往呢，实际上都是有政治目的的，就是你要真正了解把控局势，这个非常关键的。因为现在呢，通过最近这个视频呢，我们看到了很多这种照片呀，乌克兰的各个大城市现在是基础建设设施呢被摧毁的非常厉害。即使说到最后，在美国的支持下，乌克兰赢得了这场战争，他要多少年能够重新回到正常的生活？实际上，乌克兰人民呢是最大的受害者。另外，我最后还想给大家介绍一点，其实我在上中学的时候呢，也不是说跟每个同学关系都非常好，其中呢也是有一些小的问题呢。我们有一个同学，最后就不理我，不跟我说话。我们实际很长时间都不说话。可能你在中学的时候也有这种体会，有些同学，因为一些橡皮的问题或者铅笔掉了，然后俩人就不说话了。我当时我记不清我们俩因为什么原因，他是个男孩子，我们俩呢都住在一个大院里，但是我们两个人不说话。但是有一天，我告诉你，有一天呢，我听说他爸爸调动工作，他们要离开这个小县城，到很远的地方，他的老家去。正好那一天呢，我要回家，走进我们的那个家属区的大院，他呢要从里边出来。后来当时我们俩就面对面，只有我们两个人。当时那时候才不到10岁嘛，我就突然想起来，我说呀，我听说呢你家要搬家了。最后呢，我一先开口给他讲，他马上就回复我了，因为原来是不说话的呀。然后他就说是啊，因为我爸调动工作，我们一家都要搬走了。后来我说，哎呀，那非常祝你们全家搬家乔迁之喜啊，希望一切都比较好。最后他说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你看
同样这也是个例子，我们俩呢一直是不说话的，因为他家要搬家，那么我先开口给他讲话，后来呢他马上也就给我讲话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同样是这样的，如果我要是狠嘟嘟的说，哼，看你们家，搬走吧，那么他会怎么说，对不对？实际上呢，总的来讲呢，这个同学之同学的相处呢也是这样的，你对我笑一笑，我也对你笑一笑，大家就相安无事。你对我瞪瞪眼，我对你吐个唾沫，大家有可能就打起来了。所以说呢，真正的希望啊，我们人与人之间的关系要好好的相处，国与国之间的关系要好好的相处，这样呢，我们才能有一个和平、安定、团结的这个世界。